我是鉴定一下，然后看看你们这收不收。哦，鉴定一下对吧？对，然后看是不是29对吧？啊，对的。 OK。想把这个出来，给自己换一块海马300。对的。你已经成年了啊？我成年了，我23。你家里做什么的？以前开物流公司的。以前开物流公司的。对。那你也是富家子弟呀。然后破产了，房子也没了，一夜之间。我爸当时他搞了一个就是物流公司，然后在外面还搞了一个夜总会一样的，然后搞了乱七八糟，反正就违法了。哦。然后就也欠了很多钱，就被查掉了。那人没事吧？人进了5年。家底还在呀？家底还有一些，留了一套房，一套房被抵押掉了，另外一套房还在。瘦死的骆驼比马大啊！以前那确实很滋润，我看你吃的也蛮滋润的。吃的是蛮滋润的。这还好，家里留点家底，没有完全消失。那说明家底还是很厚的。你上海人啊？我不是上海人，不是上海人，我老家江苏盐城的。小时候一直跟着我爸过来的嘛。19岁生日礼物送给你的？也不算生日吧，大概9月、10月份的时候啊。你有权做主不？我有权做主。有权做主对吧？我有权做主。很老的一款积家的世界史啊。大概4、5万左右，顶天了。啊？你我没自信。你预想要这个表还能值4、5万？不止吗？我现在给你看一下，同行在卖多少钱啊？在卖多少？28800。这可能跟你心里有点落差哎。有一点落差。但如果我要换海马300的话，大概要加多少？可能要差一点的。差的还是有点多了。能加个5、6千拿海马300可以吗？不行。那你这个栏杆可以。栏杆可以。我想要这个黑胶。那黑胶的话，最少也要26000多。这个栏杆我就卖2万出头。哎，要不算了吧，先拿着吧。后面来找你买海马300。那我下个月直接来找你。直接来买一个对吧？那可以的。直接来买一个嘛，对吧？有全新的嘛？可以的。最全新的就是补个。不是的，全新的不一样，全新价格不一样，全新要3万多。那带保卡带。对，全套的。对，就我2手也是全套的呀。就1万多。对。那可以，那我下个月直接来找你买一个海马300。可以的。等下个月发工资。可以的。先来打工的。曾经的富家子弟啊，现在的打工小弟，但是小伙子心态还是蛮好的。如果这件事发生在你们身上，你们是否也能如此淡然？